我们不是学习白话佛法和师父的诸多开示的时候，会进行思考和理解，也会有些不理解的地方。那么师父，这种学习佛法中的思考和理解与造口业和造业不属于同一性质吗？师父，一样，偏执、强词夺理，就是造口业，很简单。造口业啊。哦，那师父，你今天在说我们怎么样更加如理如法的学习和理解师父的白话佛法和开示功？多看、多听、多学，就像你这种，不懂就要问，你就成功了。好了。哦，明白了，明白了。好，谢谢师父的慈悲开示。否则要师父干嘛？否则你像我今天讲的那个弟子，对不对啊？我说你讲白话佛法可以，你不能说给自己看看图腾啦，看看什么啦。师父讲了他之后，他自己心里在想，哎，我不回答，我不解释，那你就叫偏执，那你要师父干嘛？那是的，是的，是的，真的是的，对不对啊？对对对，你跑到师父身边来干嘛？你跑到师父身边来学习都不要学习，你来干嘛？这不开什么玩笑了？这拜师干嘛？你告诉我。是是，明白。这种孩子，我告诉你，就是。就是仗着学心灵法门之后，有一些人尊敬了，自己会讲几句话了，马上就自己搞一套，就自己开始啊，觉得功高我慢了，连师父的话都不要听了，给人家算什么？有什么算？有什么算？跟你说的，我说拜什么师啊？你自己去自成一套好了，你看看你还能活几年呢？这个东西我告诉你，天上的护法神都不是开玩笑的。Yeah, 对对对对，对对对，是的，师傅那种自成一套的，真的是就是说是他这种是大业障了，是这样吗，师傅？你看看好了，有多少邪教啊？嗯，是啊是啊。你看我们走哪一步不是跟着佛理佛法走的？师傅叫你们念的哪对对对念的哪一个经不是中国佛学的？对对对对，不是我们印度传下来的教那个经文啊，哪一个是台长自己编出来的？没有没有没有，都是大悲咒心经，都是这种。那些邪教嘛，就是自己乱编呀，所以才编的偏的呀。